我们今天在连江县政府在5月31日，澎湖县金门县政府在6月1日，他均为公告入境旅客接受 COVID-19 抗原快筛。那这个公告已经违反了传染病防治法第37条第3项等相关法律的规定。所以在就是说，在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成立期间，应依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之指示办理。所以我们会发函撤销他的公告。那至于在离岛这边担心，就是不是有相关的病例会到这个离岛去。那所以我们也在昨天，应该昨天也向外也说明像我们在几个飞往金门、马祖、澎湖5个 航站，我们都会设立筛检站。那第一个所有要登飞机的人都要填写健康声明书。那声明他这是4天里面有无症状。那如果有症状的话，那就必须要接受筛检。接受快筛了，那如果是阳性，那当然不行，那如果是阴性才可以上飞机。然后再过来就是说，如果是有症状的人，就不是说过去14天，现在没有症，现场就已经有症状的，那当然就是就 禁止搭机。那我们认为像这样的一个强度，也达到一个全面筛选的一个目的，所以在离岛部分不用再另外另行的规定。所以我们再看看这样的一个效果怎么样，那我们尽速把这些快筛站尽速把它建立起来。我们在台湾会设立5个嘛，设立5个。那至于大家比较关心就是整体这个我们这20几万的一个分配的情况，大致上比较多的大家主要的分配的原则还是一样，大家看到就是说我们根据双北地区第一类到第三类的人员，那第一季接种率达到100%所需要的数量，那双北以外的县市第一类人员第一季接种达100%所需的一个数量，都把它补齐来，那也将大家就是说可以达到我们需要防疫的人员的一个全面接种的一个目标。